洗衣机就不能洗鞋子吗？听了姐妹们的话，买了一个小小的洗衣机。不，应该是洗鞋机才对。这个视频呢是接上面一个的。今天早上呢也是山羊哥做饭哈，我是最后一个吃的，他们都已经吃了出去了。衣服呢有点多，每天都是隔三差五的洗衣服。另外呢，我还看了一下评论，姐妹们都说建议我每天洗一次。可是呢，每天都要去干农活，等回来呢，天都已经黑了，已经很晚了。每次我盖这个洗衣机的时候，姐妹们都说我盖了个寂寞。姐妹们，其实不盖它就不会脱水呀。本来呢，今天说把这些衣服给它晒干了呢，给大家拍一个变装的视频。感觉我今天好像有点感冒了，就没有拍了。这鞋子呢真的是太脏了，我就用这个爆炸盐。这个爆炸盐呢，我们首先用40到60度的温水把它给泡开。像我们衣服上有一些难以清洗的，我们都可以去用爆炸盐哈。菩萨，我的这个白鞋子是真的洗不下来。首先呢，先让它泡上1个多小时吧。当，姐妹们看看好不好看？我的这个小型的洗鞋机，你们猜猜多少钱的？也不知道好不好洗啊，我是今天第一次用呢。这个呢是爆炸盐的水，还是把它倒进这个洗衣机里面去吧？你们还别说，这个泡沫还挺多的哈。爆炸盐放进去泡开以后呢，放一点洗衣粉或者那个洗衣液，效果更好一点。哎呦天，你们看姐妹们，你还别说，还洗的真的有点挺干净的哈。我一边洗鞋子呢，一边抱怨我家那个老大作业也不写，我真的是要烦死他了。星期五就叫他回来赶紧写作业，都已经星期天了，还没有写作业，我的脖子都吼烂掉了。你还别说，姐妹们，这个鞋机呢还是挺不错的，感觉洗得白白的，只是里面很洗不着。突然之间觉得和洗衣机差不多，似乎感觉好像买亏了，因为像这种程度洗衣机就能洗了。